嗨，你好，我是 Gab，欢迎来到今天的深度专题。在人类金融史的历史长河中总有一些名字，它们如同流星般划过天际，以极其绚丽的方式开始，又以无比震撼的方式陨落。他们的故事成为了一个时代的主角，刻画着那个时代的狂热、梦想、贪婪和脆弱。2020年起一个名为 Web3 的数字新世界以前所未有的姿态席卷全球时，一个名字成为了这个时代最耀眼的明星，也成为了它最深刻的伤疤。这个名字就是三箭资本，简称 3AC。它曾经是一个掌管着超过100亿美金资产的加密货币对冲基金，它的创始人被誉为先知和赌徒，他的每一个决策都曾经是市场追逐的风向标。然而，从神坛到地狱，从100亿帝国到负债超过35亿美金的废墟，他只用了不到1个月的时间。他的崩塌如同推倒的第一张多米诺骨牌，引发了一场史无前例的行业大地震，连累数家巨头接连倒下，数百万投资者的财富灰飞烟灭。最近，关于他的清算、追讨和创始人的法律纠纷又有了新的消息，但这早已经不是故事的重点。今天我们想做的就是像一个金融史的考古学家一样，层层剖开历史的尘埃。我们要探寻的不仅仅是一个对冲基金的失败，更是一个时代的缩影。我们将深入探究一个100亿巨兽是如何被2位华尔街精英锻造出来的，支撑它的超级周期理论究竟是天才的远见还是致命的幻想。当死亡螺旋降临的时候，环环相扣的风险是如何将整个行业拖入深渊的。这是一个关于技术、人性、杠杆和梦想的故事，这是一个关于三箭资本的故事。要理解三箭资本的基因，必须先了解它的缔造者朱素和凯尔戴维斯。他们的故事始于一个经典的美国精英的模板。2个人曾经是高中同学，随后都进入到了美国顶尖学府哥伦比亚大学进行深造。毕业后，他们顺理成章地进入了全球顶级的投资银行瑞士信贷，在衍生品交易部门担任交易员。这里是全球金融体系的心脏，他们每天与最复杂的金融工具打交道，学习着如何在全球市场的搏杀中，利用信息差和精密的模型赚取利润。这段经历为他们打下了坚实的传统金融的烙印。他们精通套利、杠杆和风险评估，深谙如何利用机构的信誉来撬动资本。更重要的是，华尔街的经历赋予了他们一张通行证，一张在任何金融圈子都能被识别为专业和聪明钱的通行证。2012年，在金融危机的余波之后，2人辞去了投行的工作，用100万美元的启动资金在新加坡创建了三箭资本。起初，他们的战场并非波诡云谲的加密世界，而是相对传统的新兴市场外汇套利。简单来说，他们利用不同国家，特别是那些金融体系尚不发达的国家之间，由于信息延迟、资本管制等因素造成的统一货币的微小价差，进行高频低风险的套利交易。这是一个极其考验执行效率和模型精度的领域，枯燥但是稳定。在最初的几年里头三箭资本做得非常成功。他们不仅积累了宝贵的第一桶金，更重要的是，他们向早期的投资者证明了自己的能力。他们是那种能在复杂的市场噪音当中稳健地找到阿尔法收益的专业交易者。然而，对于2位野心勃勃的年轻人来说外汇市场的几% 的年化收益显然无法满足他们对于财富指数级增长的渴望。他们敏锐地观察到一股全新的颠覆式的技术浪潮正在酝酿当中，那是一个充满蛮荒气息、监管真空，但同时也蕴藏着100倍、1000倍回报可能性的新大陆——加密货币。大约在2017年前后三箭资本果断地调转船头，全仓押注加密货币世界。在这里他们找到了让他们一战封神，并建立起整个杠杆帝国基石的第一台印钞机——灰度比特币信托套利，简称 GBTC。要理解这个堪称教科书级别的套利模式，我们首先要了解一下 GBTC 到底是什么。对于合规渠道的缺乏，华尔街的投资者很难直接的购买或持有加密货币。灰度投资公司看到了这个痛点，就推出了 GBTC， 一种信托基金。机构可以把自己的比特币交给灰度，换取等值的 GBTC 份额。这些份额可以在美股二级市场上像股票一样交易。关键在于，由于市场的狂热和购买渠道的缺乏
GBTC 在二级市场的交易价格长期以来都远高于它所代表的比特币的实际价值，这个价差就是溢价。在2020年到2021年的大牛市当中这个模式近乎于无风险的印钞。三箭资本利用其在传统金融行业当中建立起的信誉，可以轻松的从 Genesis 等加密借贷巨头当中借来海量的比特币。他们所需要付出的仅仅是几个点的借贷利息，而他们能够收获的是高达2位数的溢价收益。据不完全统计三箭资本一度持有超过 5% 的 GBTC 份额，价值超过10亿美金。这场完美的套利不仅为他们带来了天文数字般的巨额利润，更重要的是它将三箭资本的声望推到了神坛之上。市场开始疯狂的迷信朱素和凯尔戴维斯，他们被视为拥有点石成金魔法的聪明钱当中的聪明钱。他们的社交媒体成为了无数投资者的圣经，他们每一次发言都被解读为市场的终极密码。而正是这种近乎封神的声誉成为了他们撬动无限杠杆的支点，也为日后那场惊天动地的毁灭埋下了最危险的伏笔。当 GBTC 的溢价随着市场竞争的加剧和监管的变化而逐渐消失的时候三箭资本已经不再需要这种小打小闹的套利了。手握巨额利润和无上声誉的他们开始了真正疯狂的赌局。而支撑这场赌局的正是由朱素一手打造并极力鼓吹，后来被证明是致命幻想的超级周期理论。这个理论的核心思想非常的简单粗暴。朱素认为，由于区块链技术的革命性、机构资金持续入场以及全球宏观经济的大放水，加密市场已经进入了一个与以往不同的结构性的超级牛市当中。市场的回调是短暂并且微不足道的，长期趋势只有一个，那就是永远上涨。他在社交媒体和各大访谈当中日复一日地向市场灌输这种观念。他嘲笑那些拥有着现金和做风险对冲的人，宣称在超级周期当中唯一的正确操作就是加满杠杆，持续的做多。在这种近乎宗教狂热的理论指导下，三箭资本的策略变成了2个字：借贷。他们利用自己几乎封神的声誉向市场上几乎所有的你能够想象到的中心化借贷平台伸出了手。凭借着战无不胜的光环和各大机构高管的私人关系，三箭资本能够以极低甚至是无抵押的方式获得数以亿计的贷款。各大平台的风控在三箭资本的金字招牌面前形同虚设。他们排着队的把钱借出去，唯恐错过了这个据说永不回头的财富列车。他们将这种借贷模式玩到了极致，创造出了一种令人叹为观止的循环抵押借贷的杠杆艺术。他们从 A 平台借出来的资金抵押到了 B 平台上，再从 B 平台借出新的资产抵押到了 C 平台上，如此往复他们的资产负债表被吹胀到了一个令人难以置信的规模。在巅峰时期，其名义上管理的资金超过了100亿美元，但这其中有多少是自有资金，又有多少是借贷来的资金，外界根本无从知晓。此时的三箭资本早已经不再是一家对冲基金了，它变成了一个巨大的不透明的金融黑洞。它的健康与否不再仅仅关乎自身，而是通过这张巨大的债务网络与整个加密金融行业的命脉紧紧地捆绑到了一起。那么用这天量的借来的资金三箭资本到底投向了什么领域呢？在超级周期的信念下，他们几乎对热门的赛道全部都进行了激进的压注。他们向高风险的初创公链项目投入了巨资，成为他们背后最大的支持者之一。他们将大量的资金投入到了以太坊质押衍生品 STETH 中，赌以太坊以后的合并成功。他们甚至挪用客户那里代为管理的资金进行高风险的交易。而他们所有的赌注中最集中、最狂热，也是最终点燃毁灭导火索的，这对一个名为 Terra 的生态系统的深度绑定。Terra 灵魂在于其算法稳定币 UST 与由真实美元等价物作为储备的 USDT 或者 USDC 不同UST 的价值是由其姊妹代币 Luna 通过一套复杂的算法机制凭空支撑的。为了推广 UST其创始人全度恒打造了一个名为 Anchor Protocol 的储蓄应用，为存入 UST 的用户提供高达 20% 的年化收益率。这种高的不切实际的收益率吸引来了海量的资金涌入，而朱素和凯尔戴维斯正是这套体系的最狂热的信徒和布道者。
他们不仅自己投入了天文数字的资金购买了 Luna， 并且存入了 UST， 还利用自己的影响力在公开场合为 Terra 站台，称其为去中心化货币的未来。据估计呢，三箭资本在 Terra 上的风险敞口高达数亿甚至10几亿美元。此时，这个由超级周期幻想、无限杠杆、循环借贷和对庞氏实验的狂热信仰共同铸就的100亿杠杆怪物已经走到了他的命运的悬崖边缘。他所等待的只是一阵足以让他粉身碎骨的狂风。建立一个100亿帝国三箭资本用了10年，而让它灰飞烟灭市场只用了不到1个月。2022年的春天世界变了。为了应对失控的通货膨胀，美联储开启了数十年以来最激进的加息周期。全球宏观经济的寒风吹散了持续数年的流动性盛宴。这个被三箭资本奉为圭臬的永恒牛市假设迎来了它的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终极压力测试。2022年的5月7日，第一张多米诺骨牌以一种所有人都未曾预料到的方式轰然倒下了。由背景极具争议的创始人全度恒所主导的 Terra 生态系统遭到了精心策划的金融攻击。一些巨鲸在市场上大量的抛售 UST， 导致其与美元轻微的脱钩，这引发了市场的恐慌。储户开始疯狂的从 Anchor 协议当中撤出他们的 UST， 并试图通过算法机制将其兑换为 Luna。 这套稳定币算法的逻辑是，当 UST 低于1美元的时候，用户可以用1个 UST 兑换价值1美元的 Luna。 然而呢，当恐慌蔓延，数十亿上百亿的 UST 涌向这个唯一的出口的时候，系统只能疯狂的增发 Luna 代币来满足兑换需求。 Luna 的价格因此开始暴跌，而 Luna 的价格暴跌呢，又进一步削弱了市场对于 UST 能够恢复的信心，引发了更大规模的挤兑，这就是臭名昭著的死亡螺旋。在短短的72小时之内这个市场一度高达400亿美元的算法稳定币帝国彻底的崩盘， UST 和 Luna 的价值双双趋近于零。这场核弹级别的崩盘直接在三箭资本的资产负债表上炸开了一个数亿美元的深不见底的窟窿，成为了压垮骆驼的第一根也是最重要的一根稻草。连锁反应被瞬间的触发。此前那些排着队把钱要借给三箭的各大借贷平台此刻的恐慌无以复加，他们的电话邮件如同雪片一般的飞来，内容只有一个，就是追加保证金。这是一场与时间的赛跑，三箭资本必须立刻拿出更多的优质资产来填补因为 Luna 归零而产生的抵押品价值缺口，否则他们那个规模庞大到足以影响整个市场的杠杆头寸就将被强制清算。然而呢，他们已经没有了弹药，在牛市的狂欢当中他们早就已经把牛市当中所有积累的资金甚至是从客户那里挪用的资金，全部都投入到那些缺乏流动性的风险投资、锁仓的代币以及另一个即将爆雷的炸弹当中，即 ETH 及质押的以太坊，是三箭资本的另一大重仓。理论上来说它的价值应该与以太坊基本上保持1比1，但三箭资本为了应对 Luna 危机而急于抛售其持有的 ST-ETH， 换取流动性，市场的恐慌情绪就进一步的被点燃。ST-ETH 的价格开始与 ETH 脱钩，产生了折价，这成为了又一记重拳，因为它不仅让三箭资本的资产进一步的缩水，也让那些以 ST-ETH 作为抵押品借钱给三箭资本的平台发出了新一轮的追加保证金通知。面对四面楚歌又无力回天之后朱素和凯尔戴维斯选择了最令人不齿的方式——失联。他们关掉了所有的手机，无视了所有债权人的联系请求。那些曾经在社交媒体上指点江山的先知一夜之间销声匿迹。创始人的消失引发了终极的恐慌。人们意识到三箭资本的财务黑洞可能比任何人想象的都要深。随着清算程序的启动，一份惊人的债权人名单被公之于众。加密货币经纪商 Genesis 向三箭资本提供了 23.6 亿美元的贷款，仅有部分抵押。 Voyager 提供了超过 6.5 亿美元的贷款。已经倒闭的 BlockFi 也有数亿美元的敞口。几乎所有头部的加密金融机构都被卷入了其中。三箭资本的倒下正是开启了加密世界残酷的去杠杆的序幕。它的覆灭直接引发了一场灾难性的行业大地震。 Voyager、Celsius、BlockFi 等数家知名机构接连宣布暂停提款，并最终申请了破产保护。成千上万普通投资者的资产被冻结，
至今仍追讨无门。2022年6月27日英属维尔京群岛的一家法院正式下令对三箭资本进行清算。几天后，他在美国申请了第15章破产保护。这个曾经不可一世的百亿帝国正式宣告死亡。当市场的硝烟逐渐散去，当无数投资者的哀嚎还在回响，一场全新的、更为漫长的、复杂且充满戏剧性的战争在法庭上打响了。三箭资本的清算是加密货币历史上规模最大也最错综复杂的案件之一。由于其业务遍布全球，且注册在英属维尔京群岛这样的离岸避税天堂，整个清算过程涉及多国的司法管辖，堪称是一场法律界的环球之旅。由法院任命的清算人来自全球顶尖咨询公司 Teneo 的团队，扮演起了金融考古学家和国际侦探的角色。他们的任务只有一个，就是在全球范围内从创始人精心藏匿的蛛丝马迹当中追回哪怕1分1毫的资产，以偿还给那些被拖下水的名单长达数页的债权人。据最终统计三箭资本留下的已经核实的债务窟窿超过了35亿美元。然而就在清算人艰难地拼凑三箭资本的财务拼图的时候市场投下了2022年的最后一颗，也是威力最大的一颗炸弹。2022年的11月曾经被视为行业拯救者的由 SBF 领导的加密货币交易所巨头 FTX， 同样因为欺诈和内控失灵，以一种更为戏谑的方式闪电宣告破产。FTX 的倒台呢，让本就复杂的案情陷入了一个前所未有的极具讽刺意味的套娃困境。因为 FTX 不仅是三箭资本的众多债权人之一，也是极重要的交易对手方。一方面呢 FTX 新任的 CEO 和他的破产清算团队正在向三箭资本的遗产追讨高达数十亿美元的债务，但另一方面呢，三箭资本的清算人 Teneo 也反过来向 FTX 的遗产提出了索赔。一场破产者向破产者追债的世纪诉讼就以此展开了。Teneo 的法律团队认为在 FTX 崩盘的前90天内三箭资本向 FTX 转移了大量的资金，这些交易属于可疑的优先付款，理应被追回，并公平地分配给三箭的所有债权人。而 FTX 方面呢，则激烈的反驳，他们指控三箭资本本身就存在着大规模的用户欺诈，其创始人在挪用客户资金上劣迹斑斑，因此三箭的债权索赔应该被列后处理，也就是被排到了所有的其他的无辜的债权人身后。这场实体间的战争其核心是对谁是更大的恶人界定，而受损最深的永远是那些等待被赔偿的普通债权人。当律师们在法庭上为数亿美元的资产的归属而争论不休的时候清算人则在全球范围内对两位创始人展开了一场艰苦的寻宝游戏。与积极配合调查的 SBF 不同朱素和凯尔戴维斯在公司破产之后非但没有提供任何有价值的信息，反而想尽一切办法转移和隐藏用债权人的钱购买的资产。他们在破产前夕支付了价值5000万美金的超级游艇 March World 首付款。他们在新加坡购买了多处价值数千万美元的豪宅。清算人甚至发现他们还将大量的资金通过混逼器等手段转移到了难以追踪的加密钱包当中。清算人的工作就是与这种精心设计的逃避行为做斗争。他们通过法律手段冻结了创始人的银行账户，查封了他们的房产，甚至成功地控制了其持有的部分股权和数字资产。这场全球追捕在2023年9月29日达到了一个高潮。朱素在试图逃离新加坡的时候，于新加坡樟宜机场被捕，并因藐视法庭罪被判处了4个月的监禁。颇具讽刺意味的是，在出狱后的一次采访中，朱素竟然对媒体表示在监狱的3个多月当中他非常的享受，因为他终于可以远离网络、咖啡因和酒精。这种毫无悔意，仿佛置身事外的态度无疑是对所有因他而倾家荡产的受害者最深刻、最残忍的嘲讽。一个由贪婪、杠杆和傲慢组成的百亿帝国最终以这样一种荒诞的方式落下了帷幕。三箭资本的故事已经落幕了，但它留下的回响至今仍然在整个加密世界甚至全球金融领域激荡。它的覆灭不仅仅是一家对冲基金的失败，它更像是一面棱镜，折射出整个行业在狂野生长时期光鲜亮丽的表象之下的深刻矛盾：对技术的无限崇拜，对监管的刻意规避，以及对人性贪婪的极致放纵。这场风暴之后，我们被迫停下来，重新审视那些曾经被奉为圭臬的信条。第一，我们反思技术的脆弱性。
去中心化真的是无懈可击的乌托邦吗？当算法稳定币的死亡螺旋可以瞬间让数百亿美元市值蒸发的时候，当建立在匿名地址上的借贷网络可以在一夜之间连锁爆雷，即使是基于代码的系统也无法完全摆脱人性的弱点和系统风险。代码即法律，但代码无法预见所有的极端情况，更无法阻止精心设计的骗局和非理性的恐慌。第二，我们见证了监管的必然性。三箭资本的覆灭如同一声惊雷，彻底惊醒了全球的监管者。他们意识到不能再将这个日益庞大的加密世界视为一个可以置身事外的平行宇宙。当其体量足以撼动传统金融稳定的时候强有力的监管介入便成为了历史的必然。比如说我们看到从欧洲的米卡法案到美国的天才法案，一张覆盖全行业旨在保护投资者和防范系统性风险的监管大网正在加速的织就。这场清算虽然带来了短期的阵痛，但是也为行业的长期健康发展清除了最危险的障碍。第三呢，也是最重要的，我们看到了行业的自我革命。不要信任，要去验证。这句区块链世界古老的格言在经历了三箭资本利用不透明的黑箱操作和创始人用光环进行欺诈之后被重新的赋予了千钧之重。市场开始对一些中心化不透明的机构产生了深刻的不信任，取而代之的是对链上数据的透明度、资产储存实时可验证、真正去中心化治理的更高要求。幸存下来的项目方和投资者开始更注重风险管理、资产安全和可持续的经济模型，而不是盲目追求下一个百倍币千倍币的神话。历史呢不会简单的重复，但是总是压着相同的韵脚。三箭资本的故事是一个关于天才、贪婪和时代泡沫的警示横言。它告诉我们在任何一场金融革命当中杠杆和风险永远是如影随形的魔鬼。它也证明了没有任何超级周期可以永远持续，任何无视基本经济规律的狂热只能是导向毁灭。然而在废墟之上也必将孕育的新生。当行业的泡沫被挤出，当疯狂的投机者被清退，真正建设者们才获得了舞台。三箭资本的倒下或许成为一个更成熟、更透明、更具韧性的加密金融时代的到来走进了道路。它的故事已经结束，但它保留下来的教训将永远警示着每一个行走在这条机遇和风险并存的数字淘金之路上的探险者。